各位朋友大家好，一晃啊又有好几天没跟大家见面了。过去这几天呢、实在是非常忙。忙什么呢？我给大家汇报一下。我在上一个视频当中向大家透露过，我们要建立一个新的平台，一个啊为国内民主同道互相啊交流意见，凝聚共识，协调行动啊，建立一个新的平台。那建立这个平台呢，有很多具体的细致的工作需要去做。我们过去这几天啊，全民共振频道所有平台啊，所有成员都在忙这个工作啊。但是呢，无论多忙，大家都意识到啊，这个 YouTube 这几个频道啊，我们一定不能让它闲着，一定呢、不能够要保持它的这个活跃程度，这样呢才能够和广大的网友啊，全国各地的啊，海内外的这些网友大家保持一个沟通，这个渠道一定要畅通。所以说呢，我给自己也规定了一个任务，说是至少3天啊，3天我都要上来一次，那、尽量的啊2天上来一次。将来一切走上正轨之后啊，我会1天上来一次。那现在眼看着马上3天的这个期限就要到了，所以说我必须呢现在来做一个节目，但是呢又没有时间呢去准备材料，又没有时间呢来把这个思路啊那捋清楚，要搞得非常的符合逻辑，像过去的一评论证的这些啊节目一样。所以我今天呢只能是跟大家聊天的这种方式来做这个节目，不算是正规的这个一评论证的这个节目啊。所以有时候啊讲的在逻辑上面啊有一些链条啊还没有完整的呈现出来，那么请大家原谅啊，也请大家补充。今天呢主要跟大家聊2件事情。第一件呢就是这个 G20 峰会上面的川习会和现在习近平访问朝鲜的这个关系啊。第二个呢就是香港的反送中运动这次能够取得这么大的成就，迫使中共和他在香港的代理人港共迫使他们让步啊，是到底是什么原因啊？我总结的是2大法宝，因为有这2大法宝啊，如果是这2大法宝被中国大陆的这个民主力量也用起来，那会把我们的力量啊提升到一个新的层次，我们会走上新的台阶，那我们会啊为即将到来的这个民主变革做好充分的准备啊，我们要向香港人学习。那先讲第一件啊，G20峰会和习近平访问朝鲜。那我在和过去这几天呢和国内朋友有很多的沟通，在这个沟通的过程当中啊，就发现有一种普遍的一种现象，一种忧虑，就是大家现在啊都担心说习近平呢这次是顶不住川普的压力才到这个日本去和川普见面。那如果是他顶不住压力跟川普见了面之后签订了这个贸易协定，签订了川普想要的贸易协议啊，彻底的向川普投降啊，迅速的结束贸易战，那不是对中国啊非常不利，对中国老百姓非常不利吗？因为中共啊他一旦结束贸易战了之后，他们会缓过一口气来啊，重新的来加强他们的这个经济力量，那个这个时候啊他们又有了新的这个血液来补充他这个暴力机器的运作，那么我们中国民主大业，我们中国老百姓的长远利益，那不就又要受到损害吗？那这种担心呢，我告诉大家，这是完全啊没有必要的，因为啊这次川普和习近平绝对不可能达成任何协议，因为川普他所要求的这个条件呢、那是非常非常的苛刻，对习近平来说是绝对不可能答应的啊。平衡贸易逆差这一点呢就很难做到，没有这一笔贸易逆差，习近平这个他政权的这个经济体系啊根本维持不下去，一年呢是接近4000亿美金的贸易逆差啊，它是一定需要的，如果是没有的话，他们现在的这个啊能够可用的这个外汇存底啊很快就会消耗殆尽啊，然后整个的这个汇率体系啊就会崩溃，那么这个整个经济也就崩溃了，那这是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就是啊他不可能答应向美国和向全世界开放中国的市场，尤其是开放这个互联网市场，尤其是开放啊金融啊这个能源啊通讯这些关键的啊中共垄断性行业的这些市场，
互联网市场一开放，中共的这个暴力啊谎言体系就彻底的破灭了。没有谎言体系的运作，那全靠暴力能够维持吗？当然不行。只要他开放互联网市场，不出一个月他就亡党，所以他绝对不能答应的。第二个是呢，金融、能源、通讯这些垄断性的行业他也不能让，因为这是中共的经济命脉，没有这个垄断性行业帮他们呢在全国啊人民身上收取收刮民脂民膏，他们整个统治体系啊也不能够维持运作啊。一旦开放了，他们就会被欧美的那些企业啊被他们所打垮，打垮了之后，他们的中共的这个政权呢也不能够维持，所以说他绝对不可以啊答应川普的这些条件。同时呢，他也必须得面临党内斗争的压力，现在党内的很多派别对习近平是恨之入骨，恨不得食肉请皮，现在大家都在找机会向他公开的发难，把他拉下马。如果习近平答应川普的这些条件，那么那些派系啊就会联合起来说他是啊新时代的李鸿章，他所签订的条约是新时代的马关条约，他是啊大汉奸，是历史罪人，那一定会把他批得体无完肤。他还没有从日本回来，还没下飞机，国内的声讨的浪潮啊，讨伐汉奸的这种舆论浪潮，那就会啊汹涌而来。他习近平在这股浪潮面前绝对没有求生的机会。所以说基于这几个原因啊，大家不用担心川普会和习近平啊达成协议。但是呢，习近平这次呢他还必须得去，因为不去的话，川普马上就加税，那么他整个经济体系很快就会崩溃，所以说他必须得去。那么去了之后，他又担心川普啊会对他这个在这个 G20 峰会上面呢会对他下毒手啊，把他挥刀斩于马下。他为了避免这种结果啊，他就必须得做一件事情，那就是啊要去访问朝鲜。大家发现没有，过去七年习近平一次都没去过朝鲜，金正恩到北京去过四五次，习近平一次都不去。为什么呢？因为习近平呢他跟毛泽东一样，他是呀一定要维持这个大国的派头，他是内心里面有个中国梦，就是啊天朝帝国之梦，他是天朝帝国的皇帝，那朝鲜啊这些越南这些国家，那都是中国自古以来都是中国的这个附属国，要向这个皇帝啊称臣纳贡的。这个是属于朝贡体系里面的那些附庸，他这个作为天朝上国的皇帝，怎么能去亲自到那些附庸国的里面那个地方去拜访呢？一定是要那些附庸国到京城来向他朝拜，然后呢他再给他们高规格的接待，然后再向他们赐以厚礼，这个时候啊他才能体现出天朝皇帝的这种威严这种气势。习近平呢内心里面一直是在过这样的瘾，所以他什么喜欢坐在龙椅上面接见外宾呢和接见下属啊啊，是这个在2015年呢他也搞了一次盛大的阅兵，有40个啊二三四流国家的这些元首啊都来到北京呢啊，他站在那个地方一动不动，然后其他那些国家的元首都要走很远一截路啊，快速的走过来，走到他跟前跟他握手，他都是在过这个天朝皇帝的瘾。但是呢，现在他意识到啊，他不是这个真正的天朝上国的皇帝，因为全世界所有这些国家现在都不拿他当一回事，川普把他摁在地上打，那欧洲的几个强国啊当面的就打脸。他去二三月份的时候去访问欧洲，马克龙啊就告诉他我们不会上当，默克尔当面的跟他提中国人权呢、啊、记录实在是太差了啊，当场就打脸。甚至是那些小国家，像马来西亚呀、像缅甸呐、还有其他的一些非洲国家，现在都不买他的账，在一带一路啊上面呢就跟他呛声啊，现在呀、他已经这一带一路已经被他们呢堵成一条死路了。所以他在世界上啊已经得不到任何的尊重了，他意识到他根本就不是天朝上国的皇帝，最多啊是可以关起门来当土皇帝。但是呢现在还这个国门呢、暂时还关不上，所以说他必须还得跟这些列强，尤其是跟美国得打交道。那么打交道你手上要有牌呀、他现在只剩下一张牌，就是朝鲜这一张牌，所以说他必须得去朝鲜去。现在去朝鲜去干什么呢？就要去求金正恩要他呀跟美国人合作。
跟美国人呢重新开启这个无核化的谈判，销毁核武器的谈判。那金正恩现在也是走投无路，习近平现在到朝鲜去给他天大的面子，给他一个台阶下，他相信呢他也会接受这个台阶啊，也会下这个台阶，那也会啊重新开启跟川普的这个谈判。所以说呢，这对他们这对难兄难弟啊是一个啊两全其美的事情，他们一定会答应。那么习近平拿到了金正恩的这个承诺之后，他到 G20 峰会上面就可以跟川普说，你看看我现在啊给你办了这么重要的一件事情，你能不能够把这个关税那不提高关税，暂时的至少是暂时的不提高关税，这样的话我们呢继续进行这个贸易谈判啊。当然双方都知道这个谈判最后肯定是谈不成，但是川普呢他也有他的好多方面的事务要处理，他不能够啊仅仅是因为贸易谈判这一件事情啊就把他的所有的精力都给牵扯了。朝鲜无核化这也是非常重要的，是他的一个要达成的一个目标。如果习近平能够帮他达成这个目标，那么他会暂时的放习近平一马。所以说大家不用担心 G20 峰会之后一切照旧，一切都会像按照原来的轨迹继续发展，原来经济下行的现在还会今后还会继续下行，直到它触到谷底，原来的民怨上涨的它还会继续上涨，直到会达到顶点，直到它达到临界点，原来的中共内斗还会继续的恶化激化，直到它达到最后的公开化白热化，所有的这些因素一定会互相激荡，最后引起民变兵变和政变引爆颜色革命，颜色革命一定会拖垮中共，这就是未来的局势的发展，大家一定要有信心。那有一些朋友现在还没有走出那个过去的在毛泽东说的枪杆子里面出政权的这样的一个思维模式，现在时代已经过去了，现在好多国家民主转型的这些国家，他们的政权新的民主政权都不是从枪杆子里面出来的，从哪里出来的？从颜色革命出来的。什么叫颜色革命呢？就是大规模的上街，迫使旧政权让步，最后迫使旧政权瓦解。那么香港的现在的这个反送中运动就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观察颜色革命的窗口。这次还不叫颜色革命，因为它还没有打垮，没有打垮香港的这个政权，没有打垮中共，不叫颜色革命，它只是一次预演。它证明了一个事情，就是当民众大规模的走上街头的时候，中共的武力它是无用武之地的。照理说中共它只要派10万军队到香港就可以踏平香港，就可以扑灭这一次民主运动，但是呢它为什么不敢派呢？这是因为现在中共它的这个整个经济体系都是在国际村的这样的一个经济环境当中运作的。如果是香港的这一次这个大规模的运动他们去派军队去镇压，那么整个国际社会就会对联合起来对他们进行抵制，对他们进行制裁，他们的经济体系瞬间就会崩溃。而经济体系崩溃了之后，他们怎么能够维持这么庞大的专政机器的运作呢？不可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中共呢他们现在的达官显贵绝大部分都在海外，主要是在西方民主国家藏有巨额的天量的财富，大批的亲属子女。那么一旦西方联合起来对他们进行制裁，那么他们就会失去在这些国家所藏匿的财富，那么他们的子女在这些国家也会遭受到各种各样的法律程序，这是他们不能够承受的后果。所以说绝大部分的中共内部的这个达官显贵这些掌握实权的人，他们是绝对不允许，绝对不能够容忍任何人在全世界人民众目睽睽之下来进行一场对人民的大屠杀的。他们并不是说要发善心，并不是说他们心存仁念，不是的，他们是为了自己的利益，为了自己的身家性命来考虑，所以说他们一定会抵制。那么任何人他只要敢于下这种命令，中共内部的绝大部分的高官他们一定会联合起来反对他，包括那些军队里面的那些成员，那么下命令的人最后就会死无葬身之地，
这就是为什么军队在人民大规模上街面前呢，无用武之地。香港人民是如此，大陆人民也是如此。只要大家规模达到了一定的程度，只要这个上街的规模已经引起了全世界的关注，我们就成功了，我们就会呀、避免掉这个被中共啊这个镇压。这就是啊颜色革命的一个原理。现在啊我们所需要学习的、所需要分析的、所需要探讨的，就是怎么样能把这个颜色革命呢、发动起来。那现在香港的这次反送中运动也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学习的一个模板。香港这次反送中运动啊有两大法宝可以值得我们学习的。第一个呢就是组织的法宝，第二个就是动员的法宝。组织法宝是什么呢？就是平台式的组织。过去啊我们一提到组织，就是要建立一个政党，建立一套统一的组织架构，一套金字塔型的统一架构，最上层的有一个发号施令的或者是收集意见的这样的一个机构，然后呢这个有中层的组织结构，然后有基层的组织体系，然后呢最后用这个组织体系去动员老百姓。这一套呢这个方式组织方式现在已经过时了，尤其是在这些专制国家专制体系的这个压制之下的老百姓，我们没有条件建立这样的政党。但是呢不建立这样的政党并不意味着我们没有组织起来的可能性。在香港过去大家以这个民主派之间呢有很多的内部的矛盾，有很多的摩擦，所以说形成了很多小的民主派的这个团体政党，大家相互之间都不能够通过这个谈判或者是通过各种各样的协调能够形成一个大党，不可能。过去这20多年的历史已经证明了只会越来越分裂成更小的团体更小的机构，不可能形成一个统一的大党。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就不能够大家在一起协调行动，追求共同的目标。那么我们就必须得采取一种新的组织形态，这种新的组织形态呢就叫做平台式的组织。这个组织呢它跟过去的金字塔型的组织结构不一样，它是一个平面式的，是一个网络状的一个结构，就是说很多小的这些组织都加入到这个平台里面，大家相互联系起来，联系起来之后大家就可以交流意见，在这个平台上面交流意见，最后哪一个意见不断的提出意见，有一个意见让大家都认可的，形成了一个共识的，那么就可以根据这个意见来筹划行动，来互相分工配合，那么这个就组织整个组织的功能也就形成了，只不过是决策的机制不一样，而是在是通过大量的这种探讨，大量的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观念的各种各样的这个提议的这种海选之后，那个最好的那一些这个提议那些方案它就会脱颖而出，得到共同的认可，得到共同认可之后它那个形成的凝聚力就会更大这次香港的这个组织体系就叫做民间人权阵线。这个人权阵线是2002年的时候就成立的，那成立阵线的这一批人都是比较年轻的名不见经传的一些社会活动人士，他不是民主派的香港泛民的那些政治的大佬，不是的，里面一个都没有。这历任的这个民间人权阵线的这些召集人都是年轻人，现在的这一个叫做陈子杰，是一个社会运动人士，大概也就30来岁，是一个男同性恋者，非常这个投入的一个这个民主派的人士，但是呢他不是政治人物，他没有参加过竞选，他也不是一个政党的这个成员，不是政党的领袖。他们呢这个团队负责就是维护这个平台的运作，而不是作为大家的领导者他是维护平台运作的这个服务人员，不是领导者，这就是这个新的组织形式的一个特点。那些最活跃的常务的那些人员他们都是服务者而不是领导者，而那些活跃的人在里面活跃的人，他们也不是没有任何人有绝对的权威，那大家只有提议的权利，然后这个提议所有的人
都可以提议，提议了之后，最关键的是大家要通过这个机制啊，要形成共识。那么这一套组织体系呢，在过去香港的历史上曾经两次发挥过极其重要的作用啊。第一次呢，就是2003年的反23条基本法23条的这个修法啊立法，那一次啊是动员了50万人参加游行，那是在这个89年之后香港最大的一次游行示威，成功的啊迫使中共停止在香港进行23条的立法。成功了。那这次呢是第二次规模更大，反送中，也是反对那这个立法啊，香港政府啊这个修订立法啊，这次又成功了。香港政府现在啊已经让了一步了，说我们呢无限期的搁置这个立法啊，只不过是啊他们不好意思承认说我们失败了撤销，但是现在呢老百姓还这个整个的这个组织体系还不承认，还不接受他们的这种让步，因为他们这个还不是彻底的让步，这是还要继续迫使他们再往后退几步。那我相信呢还会成功，还会成功。这就是这个平台式组织啊它的力量啊，平台式组织它运作的方法，这就是香港反送中运动的法宝之一，这也是最大的一个法宝。我们现在呀国内的民主这个运动的这些力量现在也是这样，跟香港类似的这样的一个格局，就是啊有很多很多小的民主团队，大家呀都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大的力量，因为在专制政这个体制的强大的压力之下，大家只有啊保持这种小规模的状态，大家才能够生存。你一旦露了头了，一旦形成比较大的规模了，那么马上就会面临着残酷的镇压。那么这些小规模的这些团体是不是一盘散沙呢？不是的，不必然是的。大家可以通过一个平台，可以相互之间联络起来，相互之间呢交换信息，交换思想，那交流意见，最后形成共识的，那跟香港一样。那么我们现在也可以建立这样一个平台，只不过跟香港不一样的是呢，我们在这个平台上面不能够是啊有名有姓的人和团体，我们必须是隐身的，也有办法呀。因为我们现在不是有互联网嘛，互联网它有一个隐身的功能，只要大家做好了这些安全的措施，那么是可以完全可以隐身的。那么隐身之后，大家都来互相来一起啊交流意见，最后也能形成共识啊。形成共识了之后，也可以分配各自的这个分配任务啊，联合行动啊。只不过是在联合行动之前，行动啊大规模的展开之前，大家相互之间都不知道自己系而已。但是不要紧啊，我们还是可以交流意见，凝聚共识啊。好。那么这一套方法呢，我们现在正在研究一个最安全的一套方法的指引，现在正在进行之中啊，请大家再等一段时间，我们要推出这样的一套一个平台，一个组织平台，让所有的民主派的人，无论是你有多少的多大的力量，都可以加入进来，加入进来都可以发言，都可以提出自己宝贵的意见啊，这是其中一个啊，一个法宝组织平台。我们只要把全国各地的这些小的这些民主团队大家都联合起来了，串联起来了，那么中国的民主运动的这个力量啊，那就一下子就连成一片了。连成一片之后，我们的行动能力，我们的思考能力，决策能力就会啊大幅度的提高。好，现在呀请大家继续关注啊我们这个工作的这个进展。那么我们海外呢主起到什么作用呢？我们海外就是起到这个民间人权阵线啊在香港起到的作用，因为领袖都是在国内，那主要的这些团队都是在国内，将来动员的我们动员的这些民众的基础也是在国内，海外的人呢起到的只是一个服务员的作用，只是一个协助者的作用。我们现在能够帮大家把这个平台维护好，这就是我们的职责。将来一旦运动啊风起云涌之后，各地啊就是豪杰风起啊，各地的有志之士，那个时候啊大家都可以发挥出自己的这个宣传鼓动的长才啊，在街头凝聚成千上万几十万几百万的人群，建立各种各样的政党和政府，
那个时候啊，就是大家施展能力啊，展示才能的这个时候。这是另外的一个、法宝，反送中运动的第二个法宝，就是他们动员的法宝。他们这次啊，运用了一个、很好的动员工具，叫做 Telegram，T-E-L-E-G-R-A-M， 大家可以到谷歌上面去搜寻一下，搜寻了之后啊，进入他们的网站，然后下载安装就可以使用了。这个 Telegram 呢，是现在世界上啊最安全的点对点通讯的这种电子网络通讯的这种工具。那这个工具呢，它有几个特点啊。第一个呢，它是啊个人和个人之间，它可以啊是点对点的，完全不经过任何中介的平台啊，直接点对点，而且通讯之后它有即时焚毁的功能，非常的安全啊，不留下任何的这个底子的。那第二个呢，是它可以组织群组，这个群组的上限好像是10万人。那组织群组有个什么好处呢？就是进了群组之后啊，你这个消息一次就可以发给10万人看到啊，10万人看到，大家可以在这个群组里面还可以相互之间交流意见啊，交形成这个凝聚共识啊。第三个呢，是它可以啊建立频道，建立频道啊，大家都可以去订阅，而且这个订阅人数是没有上限的啊，你可以10万人、20万人，也可以10亿人、14亿人都可以。所以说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发布的工具，发布信息的工具。只要大家凝聚好共识了，那么最后就通过这个频道来发布信息。那这一次呢，在香港啊这个反送中运动当中，这三个工具啊，这个三个功能都已经使用了。我看到的啊，他们的这个群组有很多很多个，那有小的有几千人，多的有几万人，大家在里面交流的很热烈啊。第二个呢，就是频道，他这个反送中的这个民间人权阵线呢，他们有一个那频道，其中订阅户呢已有接近7万人，六万九千多人。六万九千多人，这意味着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平台啊，民间人权阵线他们发布的消息，那么就有69000人可以马上就可以看到。而这69000人肯定是这个运动的积极的参与者，他们接到这个消息之后，那么就会啊在他们各自的社区去进行动员。比如说在学校的，他就可以告诉他们同班的同学、同系的同学，在工厂的、在这个公司的，就可以告诉他们的同事啊，在这个社区、在小区的、住宅小区的，他就可以张贴一个公告，让所有小区的人都可以看得见。每一个人，这7万人只需要动员30个人，就达到210万，就是超出了像这次游行的这个规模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而且这个电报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功能呢，就是你可以隐身，所有的参与者你都不需要公开自己的身份。你只需要表达自己的意见，只需要参与这个合作，但是你不需要公开自己的身份，让警察啊，让这个专政体系啊，他摸不着头脑，不知道是谁在干。但是呢，当大家最后形成一股合力，最后走上街头的时候，等他们知道了啊，哪些人上街了，面对着几百万的人，他们也没有办法镇压。这就是啊，这一次这个动员的这个法宝，这个工具，这个工具我们大陆人也可以用。现在呢，我们大陆的很多民主派的朋友啊，甚至维权的朋友，他有一些人正在用，但是呢用的人还太少了，还需要大力的推广。所以说希望所有的看到我这个视频的朋友，大家一定要去下载一个 Telegram， 然后呢要向周围的人群，要向他们传播，要把他们拉进你组建的群组，然后呢也要鼓励他们自己去组建群组，让群组啊越来越多，那越来越多。最后呢，也希望大家都来订阅我们今后很快就要组建的那个平台所建立的频道。那么我们这个频道呢，就是在通过各个群组大家汇集了意见之后形成共识的那些意见，我们就会在这个频道里面呢把它张贴出来，让所有的订阅者都能够看见。当我们这个频道如果是达到了100万人、200万人来订阅的时候，那个时候啊，我们中国的未来的变局，大家就有了一个非常好的动员的渠道了，有一个动员的这样的一个机制了。所以说呢，希望所有的
关心中国民主运动的朋友，大家都来做两件实事啊，做两件实事。第一个呢，是为这个频道的这个平台的形成来呀添砖加瓦啊，大家都来加入这个平台。第二个呢，就是大家都要运用起电报，运用起电报来呀进行沟通和联络，最后用电报来进行动员啊，这就是我们呢这个这一次啊，这一次从反送中运动当中啊能学到的两大法宝。当然了，这个电报啊、运用啊，它都有还有很多安全规则需要遵守。那么今后啊，我会跟大家一一的来讲解。我们这个全民共振平台也有专门负责这个安全工作的这样的朋友，让他们呢来给大家进行讲解。那平台的建立啊，平台的参与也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安全的规则需要遵守啊，今后会跟大家再详细的探讨。好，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啊，谢谢大家，再见。